汤姆上单，这个汤姆上单是什么意思 ？OK， 开始了。当然，我们这是娱乐赛啊，娱乐赛。娱乐赛。哎，认真嘛，大家肯定还是认真的咯。他这个维克托提卡，这个英雄选的有点说法了。哎，9月，我现在是34、35、36。敌军还有30秒。他这个重点选的有点意思的，就是这两个是后期很猛的。我操，没视野。大爷来了。辅助推开变羊闪现变的，我操！但这个死肯定死不了。对，这个夹子没闪到。对，那应该杀了。他手上捏个闪现的，他心里有数，还有治疗呢。是的。这啊？不至于吧？啊？不是。哎呦！我操，这个闪的有点，说实话啊，这真不是说轰他捞啊，这真不是。躲一下。小紫薇还可以啊。这个要被追着打啊，关键是。要被追着打啊。下个天，我操！这被打的好惨啊，兵线经验值都吃不到呀。吃了。我操！没了呀，这没了呀！他很尽力了，爆炸，很尽力了，这没办法了。哦，拿峡谷了，嘿嘿，这个看6级贾克斯，哎呦，闪现跟上，这边打起来了，两个大蛤蟆吞掉，但吃掉了，吞掉这个。哦，好，下路打起来了，太大，哎呦，下个1要死哦，有闪吗？哎，没交啊，哎，交了不是跑了吗？没交，对，交了跑了，对面没闪的。三嘴是到中路补线，直接开疾跑，手上握着罪名，直接大招哦，闪现给大露露，给断，怎么着3够吗？3够了，二费流是拿到了维克托终结的人头450块，5比3，是的，对线也很难受的呀。对。哦，打起来了，又是这道辅助大招交出来，哎，哦，一个导弹，感谢金克斯的一发火箭。哦，看他团吧。哎呦，哦，交闪，这金克斯追贼，我操，这强杀，不会吧？哎呦，打回去。有了胆，闪现，大招，哦，大招，哇，这恐惧给的好啊！对，这魅惑，这大招给的好快啊！有了，要追啊，这个追不到。哦，好，立功，啊，这把后座动作立功了。哦，来了，要打新的啦，但是有闪，哎，这个走位不错，但后面有猴子，着了，不太行哦。要笨杀吗？要杀喽！哦，还要打吗？要换一个，跑不掉了。换不了了。杀了。这边也是抓到了塔姆，塔姆有闪的，但是跑不了吧？这个位置要闪，还是想跑，跑不掉了。这个是启动了，开疾跑，没有机会了。但塔姆在这个位置要动手了，金克斯怎么说扭掉了，没抬到还好。
猜到了，感觉要交闪了。哦呦，哦，怎么说被罪名定住了？这波这交闪可不太好啊！石头人那10轮大招进场抓是一2个，个维克多不在就这里，是输出不了。贾完了，克斯，要倒了。治疗给的不错，给个治疗。治疗。石头人在后面一个人拖住了3个人，好肉啊！哦。晕住了。这个塔姆不好走了呀。说。跑不了。哦，被打断了。维克多这边大招是自带一个打断施法的属性的。1换3。哦，石头人这波立大功啊！一个人在后排拖住了辛德拉，还有下路双人组3个人。要拼中路，要推2塔，辛德拉这个位置，但队友跟不上，推到了维克多。我操！哦，这个消耗能力打不了了，没血了。对。哦，硬踩你中路2塔了，一个大招 poke 一下，给你点压力。这也行。还要踩，想硬上高地吗？一线是够的。露露开了个加速，怎么说？踩完走了，很稳。7000。7000块的经济领先，而且手握3条小龙，2分钟以后要刷新第4条小龙了，优势很大呀。左边不是很好翻啊，这个，而且这个维克托和金克斯2个后期的大核翻不了了，翻不了，还有一个贾克斯翻不了了，石头人有大。方这边应该也是要发育一会儿，等这个1分半以后的小龙刷新了，然后打一波龙魂团。哎，怎么说上路金克斯去吃上线啊？塔姆在，武器胆子是真大，一个人进来排视野。20秒，小龙刷新，这边也是把蓝色方的下半野区的视野占住了，很难受，不太好过去啊，这样子。哎，这个龙应该争不了了，要硬打吗？有人在这蹲，那应该过不去了，要放了，要踩中路了。换个中1塔，要推中2塔。还行，这个决策换2个3个防御塔，但是红色方拿到了水龙魂啊！你说要包这个位置应该是要包的，再拼7号，看能不能留到人。应该是要直接打大龙了。没有视野的没意识到吗？猴子在蹲，哎，知道了，但是回去了一个，下路双人组回去了呀，还有塔姆，完大龙掉了，正面只有3个人，怎么接？我这边能跑吗？5级15级的13级，应该跑不了了，猴子，这两个是追着敲。哦，这边武器16级，一点都不怕，一个人追着4个人锤吗？哇，这边只有跑得饭，这武器好肉啊！恶意收购给到了，效果还不错，大到4个人，怎么说？金克斯被秒了，
那这波有说法吗？看一下厄斐流斯的位置还不错，维克多3好高啊，直接秒掉了这边的猴子。看一下塔姆一个人都走不掉了呀，队友直接卖了吗？屌的哦，这个18级的维克多伤害离谱。那应该是阵亡一个金克斯吧，拆一个中等的水晶。你说还想打，但是没有 AD 了，自己家有个维克多在，怎么说？武器大师被吃进去，10轮大军打2个还不错，武器闪现拉出来。他们还在扛，他们只有1丝血，那应该溜了。起飞。回家整顿一波。直接嗑药了，要一波了，应该是想。起飞。我说要推上路嘛，处理上路的兵线去了。起飞。不推边路嘛，想中路一波。感觉还是要推边路呀，骗了下路的信号，应该要推下了。起飞。起飞，看蓝色方这波能不能防守得住吧？起飞，刘斯有4件装备，不好说。起飞，反正菲流斯不被切，位置好的话还是有机会的。睡着了，睡着了。感谢0 Z A Y D A Y 47很迷轰轰仔，哎，轰仔怎么还有时间送飞机啊？他怎么还输了吧？啊？应该是有延迟结束了，可能结束了。输了？轰输了吗？没有，不一定，他们是优势。输肯定出不了。金克斯这个位置好危险，但交闪拉掉了。1-5，看一下。我维克多被推到了闪现厄斐琉斯，但是辛达倒了，金克斯启动了要追，大招 Q 个图吗？带到家里了，破2路了呀 ！TP 下来想一波，强啊！想硬一波吗？没有大招了。18胜下回水涛。你说金克斯这边在打塔姆，伤很高，猴子进场，但是感觉要摧枯拉朽了，金克斯启动了。我操，这么猛啊！还可以，坏了，要一波了，拿下！还虐你拳，杀人诛心，哼！恭喜红色方 SPGL 拿下！火箭醉了吗？哎，轰子呢？哎，轰子来了，轰子，牛的，你哪吊打牛龙队，称不上，友好切磋，红侧方互相学习。怎么样？这局感觉怎么样？压力很大，如果他不放水，他选一个那种强势点的上单，我应该会被他吊打。前面被单杀了。对，不止一次。怎么样？然后 STGO 的队伍确实非常猛，
我觉得他们可以重铸荣光，因为他们已经把我，说实话，真的就带条，也不能说带条这个，反正就是拉着我都能赢，你知道吧？带条这个，拉着我都能赢，我真的。这个是，我就不知道怎么说了，拉着我都能赢，我真的没办法了。刚睡着了，打的还是很好的。刚睡着了。中期龙坑那波团，一个人拖3个，很关键。我只能说那波立大功，太猛了。